爸爸不要太靠近，你退后。里面还有人吗？那个瓦斯。靠北。那边也是，那边也是。哇！你看那个，你看那个后面那个，不鬼。你看。里面有没有人？赶快离开！不确定有些东西是不是100%他全资，可是最大的那个赛马场跟酿酒厂，因为他自己，他直接把它买下来的。我也是查新闻才知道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以前我是想说，哦，这是我岳母的男朋友嘛，那他有时候来跟他聊一聊，哦，他有在弄股票或什么的，稍微聊一下，然后都不知道他这么牛逼，然后后来知道说，哦，原来他还蛮屌。我不确定有些东西是不是100%他全资。冲的地震，汤方，冲的地震，汤方。哦，你哪家里？我的车在这边。冲的地震，汤方，冲的地震，汤方。爸爸不要太靠近，你退后。倒了，歪了，房子歪了。哎，房子歪了。里面还有人吗？里面还有人。哦，地震。
生活圈、中正汉口街、品家77、国外特区、核心热区。哎呦，怎么那么重啊？小事一点嘛！不要踩玻璃的地方哦。里面还有人吗？